死了！哎呦妈！老婆，这是我存折，还有我的保险单，里面受益人都写了你的名字。我死后，你记得叫化妆师把我画得靓仔一点，因为我下去还要做网红的。还有我的骨灰，你记得撒向大海。还有我跟你吵架的时候，我把你的牙刷拿去刷马桶啊，你记得不要再用那牙刷了。还有我死后，你记得好好照顾自己。